之前我发了一篇在使用的这款数位屏的测评笔记，很多小伙伴私信和留言都跟我说想要更多的了解一下这款数位屏，也有一些小伙伴说想看一下我平时画画的这个工作台，所以今天这个视频主要就是跟大家聊一聊我画画会用到的一些工具。我使用的这款数位屏呢，是去年初开始在国内发售的Wacom新地 Pro 23.6，具体的价格尺寸参数大家都可以去官网查到。我选择的购买方式是日航代购的，这样的话相比国内官网的价格能便宜3000到4000左右。我觉得最大的区别的话，应该就是方不方便携带的问题。这款数位屏的屏幕尺寸是23.6寸，大家也能看到这款数位屏基本上是完全不能外出携带的。这款数位屏的屏幕是 4K 高清的屏幕，它用的是防眩光的蚀刻玻璃。它的屏幕因为是磨砂材质的，所以不是像 iPad 一样特别的光滑，在上面画画的话会有在纸上画的那种沙沙的感觉。它主要有2个配件，一个是画笔，另一个就是这个 Express Key。先说一下这个画笔，它是一个2代的画笔，有8192的压感，压感的话算是比较高的，压感越高，笔触就会越细腻，准确度也就会越高，所以它基本上能够很真实的还原用铅笔在纸上画画的那种感觉。画笔这儿还有2个可以自定义快捷键，这儿一般会设置最常用选择画笔和恢复1:1画幅这2个快捷方式。另外就是这个 Express Key，它上面有19个可以设置的自定义的常用的快捷键，加上画笔上面的2个键，一共21个，这基本上能够覆盖画画过程当中使用到的所有的快捷键，也就是能够实现完全脱离键盘来操作了。这款数位屏的话，它自身有一个5度的角度，如果支起脚架的话是一个20度的角度。其实这个角度对于日常画画的话是完全能够满足的，但是如果有小伙伴想跟我一样偶尔换着姿势来画画，比如说可以站着画，可以旋转着屏幕画，那就可以像我一样购买一个这种原装的支架，它可以更大幅度调节屏幕的角度，也可以90度翻转屏幕，还可以调到一个可以站着画画的角度。有了它确实会更方便一些，但是我个人觉得它的性价比不是太高，如果不是特别需要的话，我觉得没必要买的。这款数位屏不是一体机，它是需要连接电脑的，它只是相当于一个可以输入的显示器而已。其实不管你是 PC 的还是 Mac 的，都可以连接这款数位屏的，它原装的配置里面就有适配 Mac 和 PC 的连接线，完全不需要额外购买，这一点做的还蛮贴心的。我是用它来连接的 MacBook， 另外为了在画细节的时候也能够随时把控和预览整幅画的效果，我还额外接了一台27寸的显示器，所以我平时画画的时候面前一共是有3个屏幕的，数位屏画画，上面的显示器预览完整画幅的效果，旁边的 MacBook 就可以放一些背景音乐啊或者视频啊，另外我还会在旁边放一个 iPad， 方便随时可以找参考。这个 iPad 里面有很多我平时看到喜欢就存下来的灵感图，目前应该里面已经有超过10万张的图片了。很多小伙伴说想要我的素材库，但里面的图片实在是有点太多了，我还没有整理好，所以请小伙伴们再等一下，整理好了我会第一时间上传，然后在笔记里面跟大家说下载的方式。看一看我工作台的另一个区域，刚刚看的这个数码屏绘区的旁边就是我的阅读区和速写区，我平时一般都会在这儿画速写和看绘本。前面有一个小书架，上面放的是我今天正在画的速写，下面是我很喜欢的茱莉亚·萨达的绘本，旁边就是一些我的笔盒呀、画完的速写本啊什么的。我最常用的速写本是康颂的，这款橙色的和绿色的已经回购了很多次，我个人觉得这2款是康颂性价比最高的速写本，差别就是橙色的是90克的比较薄，适合单面画画，绿色的话是160克的就比较厚一点，可以正反面2面都画，可以比较节约纸张。但是如果画一些调子比较重的速写或者素描，对着的2页就很容易互相蹭到，所以绿色的这款我只会用来画一些简单快速没什么调子的速写，或者用来画一些场景的草图。我学画已经2年多了，目前的话才画完了8、9本的速写本，因为我是全职学画的嘛，基本上每天都会动笔来画，所以这个量算是比较小的了。2020年开始呢，我相信有了小伙伴们的陪伴和鼓励，我应该会更加高产一些。铅笔的话，我最常用的是30的，我个人觉得特别好用。
速写的时候最常用的是5B 和6B 的，所以5B 和6B 是我回购次数最多的，一般一次都会买10几盒。画画的人应该大多数跟我一样特别爱囤画具，像铅笔啊、绘本啊，还有一些新出的画具啊，看到就会忍不住下手。这个小盒子里装的是我用剩下的一些铅笔头，这些都是我努力过的证据啊，我都舍不得扔掉，一些还挺长的，我也买了延长器，后面可能还得再利用一下。这些是我的水彩画具，我用的颜料是丹尼尔史密斯的，它的特点是纯天然矿物的原料，色彩特别高级，很多种颜色里面都有天然的那种布灵布灵的像闪粉一样的东西，特好看。在旁边就是我比较常看的一些绘本啦，我的大部分绘本都会放在书架上面，一些我自己特别喜欢的就会摆在桌子上，平时有空的时候就会翻一翻，找找灵感啊什么的。这儿基本上都是女神居利亚萨达的专场，她的画真的是本本都是经典，本本都值得入手，我入了超多她的绘本。好啦，这些就是我每天努力的地方。最后关于睡屏这边，我还针对一些大家问的其他问题做了文字版的回答，附在下面的文字栏里，感兴趣的小伙伴可以点开看看。那下个视频见咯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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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